都是自家姐妹，就别计较谁多谁少了。这5000块你拿着，等以后公司做大了，总经理的位置就是你的。我替他拼下了500万的大单，盈利250万。按约定我该拿25万分红，如今却只给我5000块。堂姐，既然你不忍，那咱们就走着瞧。哎呦，娇娇出息了！看看这大红色的呢子大衣，这料子咱们县百货大楼可买不着。可不嘛，听说娇娇在广州那边下海了，赚大钱了。你瞅瞅人家手腕上那块金表，闪得人眼睛疼。婉宁下班啦？哎呦，怎么还穿这身灰扑扑的劳保服？白瞎了婉宁这俊俏的脸蛋儿。你看，你看这料子摸着就不舒服。堂姐，你什么时候回来的？昨晚刚下火车，赶紧回家了。春风又二叔、二婶儿，我这次回来，一是看看你们，二来呢是有件天大的好事儿，想找婉宁商量。婉宁，你在厂里干技术骨干，1个月才拿多少钱？80、100，撑死了吧？堂姐在广州开了一家外贸服装公司，现在生意火爆的不得了，外商的单子像雪花一样飘过来，我一个人根本忙不过来，我就缺一个懂技术、懂面料、信得过的自家人来帮我把关。娇娇啊，婉宁这可是国营厂的铁饭碗。二婶儿，现在都什么年代了，还守着那死工资呢？您看看我出去才1年，这大件小件的，哪样不是钱买的？婉宁技术好，只要她肯跟我去广州，我保证她吃香的喝辣的。婉宁，你只要辞职来帮我，除了每个月给你开300块的基本工资，年底结算的时候，堂姐按公司总利润的10%给你发分红，白纸黑字，咱们亲姐妹明算账。10%的分红，在那个人均月薪几十块的年代，足以让人疯狂。国营厂效益日化，我空有一身技术，却只能熬资历。在父母的期盼和沈娇的保证下，我交出了辞职信，踏上了南下广州的列车。哎呀，婉宁，你可算到了。姐，这就是你说的外贸服装公司？哎呀，创业初期嘛，条件是艰苦了点儿。那些香港大老板看中的是咱们的货，又不是办公室。而且我马上要去谈一个大客户，没空跟你细说了。婉宁，这些都是刚从东莞下面小作坊拉回来的货，质量参差不齐。你既然懂行，赶紧把残次品挑出来，尺码分好，明天得发给几个二标商。那你呢？我当然是去白天鹅宾馆陪港商喝下午茶，谈大生意呀。婉宁，这里就交给你了，好好干。这潮湿闷热的空气像无形的手掐着我的喉咙。所谓的下海捞金，不过是一场被亲情包装的廉价劳动力骗局。国营厂安稳牢靠的铁饭碗终究被我亲手打碎。万般无奈之下，我只能蜗居在这闷热逼爆的城中村，日复一日徒手翻理散发异味的衣物。那时我尚不知，这只是沈娇压榨算计我的开端。但我沈婉宁从来都不是任人拿捏的软弱之辈。各位老板放心，我在广东可是坐拥上千人工厂的大老板，订单交给我，绝对万无一失。沈娇口中扬言要做大做强的外贸公司，实则只是徒有其表、漏洞百出的草台班子。他整日无所事事，四处攀附，而那所谓的大厂生意，全凭我一人苦苦硬撑。推铁环滚过30年时光，竹蜻蜓盘旋在褪色老相框，霓虹灯淹没夏夜的萤火，我们追着月亮变成骆驼。黑白电视，雪花藏着动画梦，算盘珠打碎成放贷的钟，新华字典里理想在泛黄，成绩单压着体检报告单堂，推铁环滚过30年时光，竹蜻蜓盘旋在褪色老相框，霓虹灯淹没夏夜的萤火，我们追着月亮变成。婉宁，这批蝙蝠衫的袖口全都做窄了，这样的次品外商根本没法穿。堂姐，这批货你给东莞王老板的加工费，
每件压到了3毛钱，利润微薄，他自然要在原料上动心思偷工减料。蝙蝠衫的袖口最耗面料，删减用料也是必然。我早就提醒过你，一味压低加工成本，最后只会彻底失控，毁掉品控。你懂什么？你懂什么？做生意就是要把成本压到最低。我不压他的价，我拿什么去交白天鹅的茶位费？拿什么去请那些大老板吃饭？我不去交际，订单从天上掉下来吗？我不管你想什么办法，这批货明天下午必须发往蛇口港。你今晚就算不睡觉，也得把这批袖口给我改过来。今晚有个香港大老板的局，我不回来了。时光一逝，婉宁干得不错，这批货外商不仅没拒收，还夸款式新颖，这单赚了1万块。年底姐给你包个大红包。现在还不是掀桌子的时候，我需要借着他这个跳板，彻底摸清广州外贸圈的所有底牌。小五彩日夜相随。Hello, hello. Look at my clothes. Very good, very cheap. 吹红了花蕊，也添了心碎。冉总您好，我是交利贸易公司的沈娇，我们在白天鸟见过面的。您看看我们家的货，绝对是全广州性价比最高的。沈小姐，这件衣服的缩水率是多少？用的什么洗水工艺？石磨还是酵素洗？这个嘛，冉总，我们的工艺都是最好的，您放心，洗完绝对不缩水，颜色杠杠的。这件牛仔外套的面料是石安氏的全棉牛仔布，经纬密度是65×42，采用的是轻度石磨水洗工艺，没有加酵素，所以布面保留了比较粗犷的纹理感。至于缩水率，在出厂前我们已经做过预缩处理，经项缩水率控制在3%以内，尾项控制2%以内。如果您需要出口到欧洲，我可以保证它完全符合 AQI 2.5的验货标准。后手女很专业，你们工厂的产能怎么样？如果我要下5万件，30天内能不能交货？冉先生，实不相瞒，30天交5万件，以目前广州的加工厂水平，必然要找小作坊外包，质量根本无法保证。我给您的建议是分批交货，首批1万件15天内交付，后续每10天交付2万件，这样我能亲自钉在流水线上，确保每一件衣服的针脚都达到您的要求。你在教我做事，你在教我做事。我是在替您的品牌声誉考虑，冉先生。哈哈哈哈哈！明天上午10点，带着你们最详细的报价单和排产计划，来白天鸟酒店喝早茶。婉宁，你太棒了！这单要是成了，咱们就发财了。姐保证，年底的分红绝对让你满意。沈娇不知道，从我接过这张名片那刻起，这场游戏的庄家就已经换人了。沈小姐，你这份计划书做得很漂亮，比我见过的很多香港大厂的管理还要细致，但我凭什么相信你们那个连固定厂房都没有的皮包公司能把纸上的东西变成现实？冉总，我们怎么会是皮包公司呢？我们在东莞有沈娇。因为这批货的每一个针脚都会由我亲自去钉。我不懂交际，也不懂怎么喝早茶，但我懂女工的心思，懂缝纫机的脾气，懂怎么让那些小作坊的车厂长乖乖听话。
您把单子交给我们，赌的不是交利贸易公司的规模，而是我沈婉宁的技术和命。拟合同5万件，单价100块，总价500万，先付30%定金。婉宁，咱们发财了！姐说到做到，年底绝对给你包一个让你这辈子都没见过的超大红包。5万件高标准的外贸单，对于我们这个没有自己工厂的草台班子来说，无异于蛇吞象。我拿着定金，在番禺和东莞跑断了腿，生生包下了5家制衣小作坊的全部产能，而我吃住都在厂里，只为能监督每一个针脚都不能出现任何纰漏。一天晚上，工厂老板贪心，准备将箱子里劣质的涤纶线圈拿出来，替换掉架子上成本高昂的全棉线。谁敢在这批货上动手脚，我就让他这辈子在广东接不到一针一线的活。我要这个。喂，喂，喂。这也太脏了，这些衣服怎么堆在这儿，也不知道收拾一下。我在忍，我要的不只是一时的意气之争，而是那10%，整整25万的红利，那是我应得的血汗钱。5万件货保质保量，提前3天全数装船发往香港，外商尾款结得痛快，除掉所有成本，公司账面上实打实的躺着250万的净利润。这杯酒，我要敬我们公司的大功臣，我要敬我们公司的大功臣，我的好表妹婉宁。这大半年来，婉宁确实辛苦，不过嘛，年轻人多吃点苦是好事，这都是你宝贵的经验财富嘛。婉宁啊，咱们亲兄弟明算账。今年公司虽然赚了点钱，但你也看到了，我要维持公司的体面，租办公室、跑业务、打点关系，哪样不是花钱如流水？而且过完年我准备把公司做大，注册自己的商标，还要去上海那边开分公司，正是需要钱的时候。你是自家人，肯定能体谅姐的难处，对？姐，当初你来找我的时候说，年底按利润的10%给我分红，账面的利润我算过是250万，按规矩我的分红是25万。25万，沈婉宁，你还真敢开口！25万，沈婉宁，你还真敢开口！你也不照照镜子，你不过就是个车间里钉流水线的打工妹。离了我，你去哪里接这500万的单子？你以为冉总真的是看上你的技术了？人家看的是我沈交的交际手腕和我拉来的平台，这里面是5000块钱，是第4套人民币，全是崭新的100元大钞。你在国营厂累死累活干10年也赚不到这么多。人要知足，别太贪心了。都是自家姐妹，何必把钱分得那么清？这钱算姐向你借的，投进公司里算你的股份。等过了年，公司扩大规模了，我直接任命你当总经理，到时候整个公司的生产都归你管，这不比那点死工资强得多？谢谢姐的红包，姐说的对，都是自家人，眼光要放长远。这5000块不少了，你能想通最好。他以为用5000块钱就买断了我1年的血汗，但他太蠢了。在这4个月的魔鬼生产期里，那5家代工厂的核心厂长早已成了我最忠实的盟友。
冉木所有的验货标准和底线价格，也全被我攥在了手里。这5000块不是赏金，是我亲手埋葬他商业帝国的启动资金。你今夜添了心碎，你就要过了年，是该让堂姐看看什么叫做真正的釜底抽薪了。婉宁啊，过年怎么没多休息几天？姐，过了年就是春装出货的旺季，我怕耽误了公司的进度。有你这句话，姐就放心了。今年咱们要大干一场，我已经在天河那边看好了一套正式的写字楼，下个月咱们就搬过去，到时候你就是总经理。谢谢姐的提拔。有多久没见了，打个电话。我的朋友，现在你们还好吗？沈娇完全沉浸在大老板的角色中，而我正在完成一场神不知鬼不觉的换血。岁月时光燃烧着青春年华，听着忘情水长大，看着偶像都变老了，看着偶像都变老了，才知道要告诉你，好好珍惜保护它。喂，冉先生，我是沈婉宁。沈小姐，如果我没猜错，你今天来找我，沈娇并不知道吧？冉先生，这是上一批5万件订单的真实成本核算表，以及我为您即将到来的春外季订单做的直接工厂报价单。上一批货，沈娇给你的报价是100块一件，但实际上总成本只有50块。他在中间白白抽走了你250万的利润，而更危险的是，他正在盲目压低代工厂的加工费。下一批货如果还交到他手里，我无法保证质量。沈小姐，我是个商人，中介赚差价是行规，只要货没问题，我并不在乎他赚多。但如果您能跳过中介，直接和源头工厂合作呢？冉先生，我今天来不是来告状的，我是来谈合作的。我要踢开沈娇，自己单干。好一个釜底抽薪！沈娇那头蠢猪确实压不住你这条过江龙。30万的支票，10万件的单子全交给你。但如果你延期或者次品率超过1%，我要你全额赔偿。成交。各位工友，我是你们的新厂长，我叫沈婉宁。我知道你们很久没发工资了，所有人立刻补发前3个月的全额工资，外加每人10块钱的开工红包。想走的拿钱走人，不拦着；想留下的，我沈婉宁保证，只要机器转1天，你们碗里就绝对有肉吃。我跟你们说，我那个表妹就是条听话的狗，我给她扔块骨头，她就能替我养下500万的单子。
他以为掌控了全局，可他不知道的是，他脚下的大厦已经被我彻底掏空。倒计时的钟声已经敲响了。这是什么？放在这儿吧，我一会儿看。对了，东莞那边的厂子你再去压一下价，一件衬衫加工费2.5块太高了，我要压到1.8块。姐，这是我的辞职信。你说什么？你要辞职？你要辞职？沈婉宁，你是不是这几天跑工厂跑发烧了，脑子烧坏了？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很清醒，我来广州快1年了，身体吃不消。这半个月，我已经把手里那些散单的进度交接给了张助理。从今天起，我就不来了。沈婉宁，你长能耐了是吧？想用辞职来威胁我给你涨工资？我告诉你，门儿都没有！你摸着良心问问你自己，当初在老家那个破棉纺厂，你一个月拿80块的死工资，一眼就能看到头。是我沈娇把你带到了广州，带你见识了白天鸟宾馆，见识了外面的花花世界。去年除夕我给了你5000块钱的奖金，这顶得上你在国营厂干好几年了。你现在翅膀硬了，想飞了。姐，一码归一码，当初你承诺的10%的分红，你用5000块打发了我，我没闹，我认了。现在我要走，也是我的自由。自由？你跟我谈自由？你跟我谈自由？沈婉宁，你不会真以为那些外商是冲着你那点技术来的吧？我告诉你，在这世道立足，靠的是我沈娇积攒下的人脉。你不过是车间埋头做工的普通员工，脱离我，你往后在这座城里安稳度日都难。你想走？没问题，我成全你。但你记清楚，踏出这扇门，广州整个外贸行业再无你的立足之地。日后若是日子难熬，别跑回二叔二婶那里诉苦，更不要回来求我。走吧，快走！再会，堂姐。但愿你的公司能如你所想的那般稳固长久。我离职的次日，交力贸易并未因我的离开受到影响，反倒迎来了沈娇职业生涯里看似最风光的一段时日。为了向所有人证明，他才是公司无可替代的核心，他开始不顾一切地奔赴各类应酬，四处拓展合作资源，像疯了一样去应酬拉客。Mr. Charles, don't worry. My factory very big. Quality number 1. 我的爱情是一团火，燃烧你也燃烧我，只要看见沈总，查尔斯这是高端线，面料质感和防水涂层要求太苛刻了。这种高端真丝极难伺候，一旦次品率超标，这违约金我们根本赔不起啊！你懂什么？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8万件，单价100块，利润比染木那单还要恐怖。签下这单，我在广州外贸圈就彻底封神了。也在爱着我，一团烈火。为了彻底拿下这个800万的单子，沈娇做出了一个极其疯狂的决定。她主动将交货期从常规的3个月缩短到了50天，并在合同上签下了致命条款：若延期交付或次品率超过3%，赔偿总货款的3倍违约金，赔偿总货款的3倍违约金，800万的3倍
2400万。沈娇正看着一本香港半山别墅精选的彩色画册，助理说没厂子接他们的活。什么叫没有厂敢接？什么叫没有工厂敢接？我出加工费，他们凭什么不接？沈总，查尔斯先生要求的这种真丝混纺面料，裁剪的时候必须用进口的高温电剪刀，而且走线要求每寸必须达到14针以上。我们之前合作的那些东莞小作坊用的都是淘汰的老缝纫机，根本达不到这个针距，一上机真丝面料全抽丝了。那去找大厂啊！广州这么多厂，还找不到能做的？大厂的档期都排满了，而且他们一听我们的交货期只有50天，还要签那种违约条款，全都不干。沈总，以前这些工厂调度、工艺把控都是婉宁姐去谈的，那些厂长好像只认她。闭嘴！不许提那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没有他，地球不转了是吧？既然大厂不接，就去找偏僻地方的黑厂，重赏之下必有勇夫，把加工费提高2毛钱，去佛山、去清远找面料裁剪坏了就给我拼。只要外面看起来没问题，米国佬是吗？米国佬懂什么？我们以前不也是这么糊弄过来的吗？几时是一点晚堂，几时落片面灯，那堂是一帮美丽。在沈娇每天忙着选购香港半山别墅图纸的时候，一场毁灭性的灾难正在这些机器轰鸣的黑作坊里悄然酝酿。为了赶那50天交货期，他们省去了极其重要的预缩水和定型工序，为了节省成本，高强度的进口缝纫线被尽数换成了极其廉价的劣质棉线。沈厂长，这批货真是绝了！这走线，这版型，港商那边派来的质检员看了，一句话没说，直接签字装乖了。老李，让食堂今晚加餐，杀2头猪。告诉工友们，冉老板的尾款一到，除了本月的工资，每人再发50块的超产奖金。好嘞，厂长万岁！冉先生，货已经全部装柜，合作愉快。婉宁，你真的给了我一个巨大的惊喜。喂，唔好仔，唔好個有份，個個有份。这批货在香港一落地就被几家大百货抢空了，你的手艺和管理绝对是这个级别的。谢谢冉先生夸奖。另外，冉先生，我之前拜托您打听的事有消息了吗？有了，你那个堂姐沈娇这次真是胆大包天，她接了米国百货查尔斯的800万大单，签了3倍赔偿的对赌协议。据我所知，他找的全是连营业执照都没有的黑家工厂，而且就在明天上午，查尔斯的专业验货团队就要去黄埔港抽检他的第一批交货了。冉先生，明天上午您有空去黄埔港看一场好戏吗？荣幸之至。堂姐，你的报应到了。大卫先生，这边请。所有的货都在这5个货柜里，整整2万件。第一批交货绝对按时按量。时光一逝永不回，往事。婉宁，你猜那个米国老头多久会发火？不需要太久，只要打开第一个箱子，最多3分钟。燃烧我残
我们用的都是最好的机器，工人们连夜加班，这风衣的质量绝对是广州这个。My God! Translation! Ask her what this is. 沈总，大卫先生问这走线是怎么回事？合同规定每寸14针，必须用进口尼龙线。你们这每寸连8针都不到，而且用的是劣质单股棉线。这可能是个别现象，大工厂嘛，偶尔有1、2件次品很正常。这件儿挑出来不要就是了。两小无猜，日夜相随。春风又吹红了花蕊，你今年添了心碎。 This is garbage! Complete garbage! You are swindlers! 大卫先生说这是垃圾，彻头彻尾的垃圾，你们是骗子。沈总，这批货不仅这一柜，东莞那边送来的4柜也全是这样的。闭嘴！你给我闭嘴！大卫先生，你听我解释，这批货我们可以改，这批货我们可以改。你们宽限我几天，我给您红包，大大的红包。通知查尔斯先生，交利贸易公司交付的产品次品率100%，构成严重违约。我们接收全部货物，并立刻启动索赔程序，索赔金额为总货款的3倍，准备起诉他们跨国商业诈骗。我只有在忏悔。沈婉宁，你这招借刀杀人玩的真是漂亮，不仅没脏了自己的手，还让他永不翻身。冉先生，这不叫借刀杀人，那份对赌协议是他自己签的，黑作坊是他自己找的，劣质的线也是他自己换的，我不过是提前退出了这艘注定要沉没的破船而已。律师函第2天就送达了，2400万的违约金，限期1个月内赔付，否则不仅要冻结他所有的资产，还要面临牢狱之灾。沈娇彻底疯了。王少呢？北方大少人呢？早跑了，听说惹了2000多万的跨界官司，连夜买火车站票回老家了。走的时候跑得比狗还快，还顺走了桌上一块劳力士金表呢。男助理得知消息后，卷走最后一点现金跑了。交利公司内爆发一片极其混乱的打杂声，一群满身汗臭、面目狰狞的黑作坊老板和布料商疯狂涌入。沈娇低价卖掉了2手桑塔纳，
变卖了所有首饰，搬出高档公寓，住进了漏雨的地下室。男助理卷走了最后的流动资金，但他所有的钱加起来，面对巨额违约金和欠款，连个零头都不够。沈厂长，外面有个女的找你。那女的浑身湿透了，像个疯子一样，怎么赶都不走。她非说是你堂姐。让她进来吧。好戏的最后落幕，总要有人亲手拉上帷幕。那个人只能是我。厂长，冉老板说，这里的老板能救我。堂姐，这么大的雨，怎么也不打把伞？婉宁，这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你怎么会在这里？这是谁的场子？你难道在这里当秘书？快把你们老板叫出来！我是来谈大生意的。堂姐，你在自欺欺人这方面，真是一如既往的天真。这间厂子3个月前我用2万块钱盘下来，现在它叫南国锦绣制衣总厂，我是这里的全资法人，也是唯一的厂长。你以为冉木为什么会把那些大单子交给我？你以为你接下的那个米国人的800万大单，为什么全广州没有一家大厂肯帮你做？是你跟冉木串通好的，是你买通了那些工厂不接我的单。放开我！我是他堂姐，你们敢碰我！你们敢碰我！沈娇，你到现在还没有认清现实，没有人害你，是你自己的贪婪和愚蠢害了你。你签下3倍赔偿对赌协议的时候，我拿刀架在你脖子上了吗？你为了省钱去用劣质棉线和黑作坊的时候，是我逼你的吗？你一直以为你高高在上，你给了我一口饭吃，我就该对你感恩戴德。你除夕夜用5000块钱买断了我4个月没日没夜的血汗，买断了我为你挣来的250万的利润，你觉得那是理所应当？你觉得我沈婉宁就是一条你随时可以踢开的狗？可惜啊，堂姐，那5000块钱我拿来发了这间工厂的第一笔工人工资，你亲手把刀递到了我的手里。2400万，婉宁，我错了，姐真的错了。看在二叔二婶的面子上，看在我们身上流着一样血的份上，你救救我好不好？你这么有本事，你现在有这么大的厂子，你一定有钱的，对不对？你借给我，不，你替我还了这笔钱，不然米国人要把我送进监狱的，那些高利贷会砍死我的。二叔二婶，当初你只给我5000块钱的时候，你怎么想起二叔二婶？当初你指着我的鼻子让我滚，说我要是活不下去别爬回来求你的时候，你怎么没想起我们流着一样的血？我初有蒙了心，
婉宁，求求你，你救我这一次，以后我给你当牛做马，我什么都听你的。我这人向来恩怨分明，你既然求我，我就给你指出一条活路。交利贸易公司虽然现在是个烂摊子，但你名下还有几个注册好的商标，以及你当年在老家骗来的那点厂房指标。签了这份协议，我出10万，全资收购你名下的所有合法资产，商标和剩余的客户资料。同时，我会以南多锦绣的名义出面替你接管部分债务，并跟米国方面重新谈判。10万？婉宁，你疯了吗？我光是那几个外贸商标的注册费都不止10万，你这是趁火打劫，你这叫抢劫！是啊，我就是在抢劫。10万块买你不进监狱，买你那些黑作坊的债主今晚不会去你那个漏水的地下室把你大卸8块。这笔买卖你可是占了大便宜。我不签，我死也不签！你休想拿走我最后的东西！保安，把他扔出去。理财务，厂长，我在。上来一趟。这里面是10万块钱的现金支票，拿着它去还清你欠那些高利贷和黑作坊的零头，保住你的命。至于米国人那边，我会派律师去处理，不需要你再操心了。沈娇，亲兄弟明算账，当初你说过的，现在这间公司我说了算，你被解雇了，带着你的10万块钱滚出我的视线，永远别再让我看到你。保安，把这位沈总请出去。从月薪80块的国营厂女工，到日进斗金的外贸女王；从5000块钱的施舍，到亲手摧毁仇人的商业帝国。这场仗我打赢了，而且赢得彻彻底底。我的时代才刚刚开始。